教练您好，我今天第一天过来练车，请多多指教。开始前的准备工作知道了吗？教练，我知道了。来之前我复习过了。开始吧。我叫努尔扎铁，是沙切县一个建筑公司的员工。最近我在学车，希望我赶快拿上驾照。今天是个好日子，因为我拿上驾照了。驾照终于拿到手了，我带你游遍沙车 ，Let's go！ 我喜欢旅行，领略各地的风光。这几年，我看到我家乡沙车县一座座高楼大厦拔地而起，新修的马路干净宽敞，公园、街道绿化优美，丰富的文化印记散落在那些耳熟能详的街巷里。在这里，你能看到一座人文景观与自然景观，中亚文化与西域文化融为一体的历史文化名城。我是这个城市的建设者之一，更能敏感地捕捉到这个城市的变化。在这个城市里，有无数个我正在努力地建设着自己的家乡，每一滴汗水，每一粒尘土，都是我们最好的见证者。这个城市正在快速崛起，随着时光的变迁，一切美好都将会绽放，结出最甜蜜的果实。